年轻女性咳嗽咳痰半年 ，CT 提示左肺空洞结节，烟花征等表现，完善气管镜检查。会验黏膜肥厚，看见脓性分泌物，左上腋支气管开口处黏膜肥厚，有脓性分泌物。目前结核不排除，需要进一步治疗。提醒大家，慢性咳嗽及时就医，完善 CT 筛查，早发现、早诊断、早治疗。如果是结核，需要规范用药，定期检查血常规、肝肾功能，自己及周围人群做好防护措施。